一位性感应招女郎躲在公厕数钱，她顺走了客人的钱包，开心之际突然听到一阵怪响，女郎紧张地屏住呼吸倾听，等确认外面没人才敢推门出来，不料被一只飞镖射中，巨大的车灯光束下，一个靴子男将女郎一把拖走，一场危机正在小镇中酝酿，很快就要打破大家平静的生活。几天后，女主角蕾丝途经小镇，她走到路边的当铺，准备用首饰抵押欠款，就在当铺老板动手动脚时，蕾丝盯着监控画面，发现有一伙人冲进当铺抢劫。这时，老板发现店里被人抢劫，他暗骂一声，冲出去救场，结果白白送了人头，被抢劫犯开枪击杀。眼看这帮人就要进办公室，蕾丝急忙躲进工具间，戴面具的犯人让店员打开保险柜，把成捆的现金装进手提袋中。谁知抢劫犯卸磨杀驴，拿到钱就把店员杀了。格子男责怪同伴行事鲁莽。就在两人争执时，守门的同伴突然喊人，原来接应的司机听到枪声吓跑了。就在这时，蕾丝悄悄钻出来，抓起首饰逃命，不料被抢劫犯听到声音，格子男抓紧朝后门追去，把蕾丝抓回店内。他打算让对方带同伙离开，蕾丝可以应付路上的警察，帮他们掩人耳目。就这样，三个罪犯抓着蕾丝上路，坐他的车一路前行。三人摘下面具，格子男叫老白，花衣服是麦克，还有腿部中弹的大壮。后两人是亲兄弟，他们为了躲避巡警，指挥蕾丝把车开进小路，结果开出去没多远，车子就抛锚故障，老白下去修了半天也没能让车子启动。麦克见状想杀了蕾丝灭口，老白却认为有个人质就多个筹码。这时两人发现不远处有个农舍，老白提议徒步走过去过夜，他把车推进草丛藏好，四人向着农舍出发。蕾丝全程非常淡定，她两袖清风，无牵无挂，大不了就是早死一会儿。他们很快到达农舍附近，房主正在外面忙货，麦克一言不合又想杀人，老白警告他别惹是生非，独自带着蕾丝接近农舍。房主小金看到陌生人闯入，立刻提高警惕。老白解释自己的车子抛锚，希望能在这儿借住一晚。小金闻言不是很愿意，解释家里只有他和爷爷住，老爷子今晚不在家，他拿不定主意。蕾丝害怕这家伙惹怒抢劫犯，在旁边添油加醋的卖惨，表示只想休息3-4个小时。协商过后，小金勉强答应，让他们在偏房休息。老白回去找同伴商量着，等小金的爷爷回来就抢了对方的车离开这里。一行四人进房间休息，老白撕开大壮的裤子，徒手确认子弹的位置，疼得大壮嗷嗷直叫。老白让蕾丝帮忙按住对方，从抽屉里找了把工具，用打火机简单消毒后，直接插进伤口夹出子弹。大壮疼得魂飞魄散，没等松口气，老白就拿打火机把伤口烫住，大壮直接疼晕过去，他需要抗生素预防感染。老白提醒麦克是时候联系老板。但对方说还不是时候，看来这个抢劫团伙背后另有主使。此时警方也赶到了案发现场，逃跑司机已被老板的人枪杀，警方只能登出蕾丝的照片，让大家帮忙留意人质的行踪。麦克看蕾丝的长相暴露，想杀了他以绝后患，老白还是坚持留着蕾丝当筹码，并且用大壮的性命做威胁。麦克就算再混蛋也不能害弟弟被杀，他口头答应老白的要求，拿着枪去农舍找小金。麦克无意间发现一个奇怪的隔间，那里竟然有地下室，他打开隔板，好奇地爬下去查看。地下室内别有洞天，一面巨大的镜子，外加几只铁桶，再往深处还有房间。麦克拿着枪小心前进，里面错综复杂，有很多监狱一样的空间。隔间内还有小孩子的涂鸦，显然有人在这里生活过。麦克被挑起了兴趣，而小金就在不远处打扫。他戴着耳机，没有察觉到麦克靠近，等脑袋碰上枪口才发觉有人。麦克抓住小金，逼问地下室的用处，对方却一个劲儿说这里不安全，想让他赶紧离开。与此同时，老白跟蕾丝正在闲聊，原来两人都在军队当过兵，难怪蕾丝遇到这么大的意外还能处变不惊。他趁机向老白求情，希望对方放自己离开，否则麦克一定会想办法杀了他。老白还没傻到放人质逃跑，万一对方报警怎么办？就在两人争吵时，晕倒的大壮恢复清醒，举起枪问他们麦克去哪了。老白说对方去查看房主的情况，等会儿就回来。突然汽车引擎声响起，看来是小金爷爷到家了。老白立刻关掉灯，暗中观察，只见车上走下两个人，其中一个人异常高大，他从车厢中扛出一个黑色麻袋，里面好像装着人。老白意识到这户人家不简单。画面一转回到地下室，麦
一刻还在逼问小金密室的作用是什么。为了逼对方开口，他倒出左轮手枪中的子弹，再将其中一颗填进弹巢。随着转轮旋转，谁也不知道第几发有子弹。麦克先对着自己的脑袋连发两枪，随即将枪口抵在小金脑袋上。好在扳机扣动并无子弹。此刻外面传来关门的声音，麦克压着小金过去查看。而老白见同伴迟迟不回来，也只身靠近谷仓。此时扛袋子的靴子男进入地下室，将袋子随手扔到地上。而这个靴子男正是电影开头的杀手，他察觉到有人，上前将电闸关闭，整个农舍瞬间陷入黑暗。小金趁机逃跑，他一口气跑出地下室，大呼爷爷。门口的老白闻言一转头，金爷正扛着枪瞄准老白，身中麻醉剂开始晕眩，冲着前方连放数枪。大壮察觉到情况失控，索性让雷斯赶紧逃命。他拿着枪去支援老白，结果也被金爷射中。地下室的麦克听到声音，立刻打开火机照明，拿着枪继续前进。不远处的黑色袋子被人从里拉开，原来是那位应招女郎。可惜她刚钻出袋子就被紧张的麦克误杀。就在麦克上前观察时，靴子男悄然现身，举起武器砸向麦克。另一边，雷斯没跑多远也被金爷抓住。等几个人从晕厥中清醒，发现自己被绑在手术椅上，倒霉的大壮直接被开了膛。金爷穿着手术服走进来，让人堵住麦克的嘴，防止对方乱叫。随后他取出大壮的脏器保存。金爷洗干净手上的血，莫名其妙地提起亲女儿，说他年轻时遇人不淑，被家暴男虐打致死，连器官也被摘出去买卖。金爷亲手杀了家暴男，将女儿的孩子接到家里，并且开始找各种犯罪的人买卖他们的器官赚钱。那个应招女郎是今晚的猎物，谁知道麦克的人不请自来，金爷打算取掉他的眼球，打完麻醉就开始行动。这边两兄弟被人大卸八块，那边雷斯也被绑在床上，小金正在检查他的身体状况，确认能倒卖的器官是否健康。他惊讶地发现雷斯有分娩过的痕迹，小金从未见过自己的母亲，觉得怀孕分娩很神奇，此人本性不坏，只是被爷爷给洗脑了。接下来老白也被推进房间，推他的人正是靴子男，但细看之下不难发现，这人虽然高大异常，却是个实打实的女性，她应该就是小金的姐姐。高个女人示意弟弟往雷斯的输液管里加催眠物质，紧接着小金离开房间去清理大壮等人的尸体。他和高女人将尸体拖进浴缸，再用铁桶内的强酸腐蚀。与此同时，老白拼命挪到雷斯旁边，折断了对方的输液管。下一秒，高女人现身，推着老白去找金爷。被挖掉眼球的麦克也躺在屋里，金爷看不上他的器官，把麦克送给高女人当玩具，对方开心的把他拉走。两人来到一间暗室，高女人解开麦克的绑带，递给对方一把小刀，自己也拿起趁手的武器，显然是想玩杀人游戏。麦克也不是一般人，他拿起小刀摸索着下床，无奈不能视物，被对方插中了手背。麦克忍痛拔出，躲到一旁。高女人靠过去，却被他砸了一头锤。恼羞成怒之下，高女人一把掐住麦克，将对方提到半空，随之虐杀。而小金带着雷斯去手术室，让他躺在老白的旁边。金爷准备摘取两人的器官。老爷子废话太多，手术前又开始发表长篇大论，标榜自己挖坏人器官售卖是在拯救垂死的好人。一名罪犯体内的器官就能救活六个普通人，这难道不是一笔划算的买卖吗？雷斯则趁机挣脱束缚带。金爷说完有的没的，让孙子打开音乐。他拿起手术刀划开老白的肚子，一旁的雷斯悄悄抓起手术工具，趁着金爷靠近，朝着对方脸颊刺去。雷斯火速下床，却被金爷推倒在地。老爷子顺手打开警报，召唤高女人过来帮忙。雷斯一脚踹开他，金爷倒在老白旁边，又被对方咬了一口。雷斯见状，抓起锤子砸烂地上的器官，巨大的冲力使铁罐向后射去，直接砸掉了金爷的脑袋。这时高女人来到走廊，小金本就不喜欢杀人，见强势的爷爷已死，决定回归本性帮雷斯逃脱。他赶紧把门关上，门撑不了多长时间，老白的肚子还大敞着。他指挥雷斯定住自己的手术切口，又冲心脏来了一针肾上腺素。老白凭药物吊着命恢复活力，让雷斯带着小金从暗道离开，他留下来对付高女人。对方很快破门而入，老白从暗处偷袭，一锤子将其砸倒。两人在手术室混战，老白此刻已经察觉不到疼痛，拼尽全力拖延时间，但他肚子上还有一个粗糙缝合的伤口，再拼命也打不过高女人。对方冲老白的伤口猛踹几下，就踹得他肝胆俱裂。高女人心狠手辣，抓着老白的头向地面撞击，直到他的头像熟透的西瓜一样开裂。就在这时，高女人看到了金爷的尸体，她怒吼着拎起武器向雷斯小金追去。高女人直接打穿墙壁，抓住雷斯拖进房间。危急时刻，小金赶来帮忙，两人飞速爬出地下室，将强酸倒进入口腐蚀往上爬的高女人。谁知对方战斗力不是一般的强，
长居然活着爬出了地下室，雷斯让小金赶快逃跑，自己留下来拖延时间。高女人拿起镰刀追过来，雷斯只能逃命，连滚带爬的躲进车底，拼命向前跑去。高女人举着镰刀紧追不舍，锋利的刀刃划破空气，发出让人牙酸的声音。眼看就要拦腰砍向雷斯，小金一记麻醉枪打过来，高女人转身向他走去，步步逼近对方。小金连发数箭都无济于事，眼看巨大的拳头就要落下，雷斯扑过来用铁丝勒住高女人，对方一个翻身被铁丝网缠住，他怎么都挣扎不开。小金趁机拉动操作杆，围栏上的护网瞬间绞紧，高女人被勒到双脚离地，雷斯举起镰刀砍过去，紧接着绞紧的铁网将高女人勒死。小金自愿跟着雷斯离开，两人开着金爷的车出发，离开噩梦一样的地方。影片到此结束，由日本导演北村龙平执导，他声称这部影片既是一部扣人心弦的动作惊悚片，又是一次紧张恐怖的体验，适合喜欢血腥恐怖的午夜观众。北村导演话虽然说得很漂亮，但这就是一部很套路的虐杀逃生血浆片，抛开恐怖片大差不差的血腥镜头，导演的优点在于擅长营造紧张的氛围，锋利的镰刀，女人裸露的柔软肌肤，逐渐逼近的生死追逐，摇晃闪烁的镜头让观众跟着提心吊胆，这一点还是值得一看的。